好，现在我们请这个小恩恩，他从美国带了2支枪，我们看他的威力。好，开始显现威力，耶！哇，一个大一个小，哇！再来，快点站，快点站，快点站！1、2、3，1、2、3，1、2、3，1、2、3，花色拿高一点，拿高一点，耶！没有了，再来，再来，切！飞机在那里，快点，快点，快点，飞机在，快点，快点，站，快点！他打飞机，打飞机，打飞机，耶！没有了，再粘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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再粘再打啊！脸朝我，脸朝我了，你要脸朝我哈！再粘再粘，快点！飞机在那边。啊！原来这个泡沫没有办法把飞机打下来，因为这泡沫它的高度只有20公分高而已，哦，只有配衬飞机而已。好，好，今天就试枪完毕。